这种黑不溜秋的鸟叫做天堂鸟，也是一种患有重度洁癖的鸟。此时它正在用蛇皮摩擦树枝。摩擦树枝有什么用？一会你就知道了。它每天起床都会打扫自己的领地，鲜艳的花朵不要，枯萎的树叶不要，没有枯萎的树叶也不要，凌乱的杂草不要，没用的树枝也不要，反正领地内不能有杂物。其实它这是在打扫自己的求偶现场。求偶这方面，天堂鸟真的非常有心，还会找来些红果来当装饰品。此时有一只雌鸟来到了它的领地，站在刚才已经被擦干净的树枝上。女神的到来让下面的雄鸟很是兴奋，它先是鞠了一躬，然后开始进行表演。最后我相信，没有哪只雌鸟能拒绝这样的求婚现场吧。